吃完。你太早拿了。还可以哦。太早拿了。好了，我。可以帮我吃一口吗？一人帮一次。啊！那你什么时候要吃这好的？不要吃饭好不好？你要选鱼还是要饭？你说。你要鱼还是要饭？肉啊。那个肉哦。因为刚吃的是软骨。哦，是软骨。这么厉害啊！你们住在集美，我想爸爸去上班了。爸爸，太远了，就不太没办法这样子啊，因为太远了。你们唱个歌来听看看，唱个歌来，要不要唱歌？小鸭的头顶有一洞，还用黄色的小鸭真的是这样，真的是连锁，画的到处几乎每个机场都有，最后不是是，但也不是说真的是用高富帅，但是就是然后我说画一下画的真的机场转角都看得到。你在干嘛？谁不乖？谁跟大？我很乖啊。大厨哥，大厨哥。那个谁？谁是像这种？不是吧？谁是像这种？我上次去让他卖光，我没有买到。啊，对，谁是像这种？谁是像这种？富富的东西才是。你要跟银行借，你要跟银行经理提借。全贵征地，但是我也首度亲自回应。就是老板不在，老板就是老板。对他对我好，其实下面的，你懂吗？其实有装老板的，换老板的，后来我装试一下，他信。